车了，卖车啦！你的车怎么卖的？是我刚新买的，你新买的可以卖给我吗？可以给垃圾车多少钱？ 10块，我没有錢，你可以送给我吗？可以这个清障车呢是600多？600多啊， ，600多。这么贵啊？这个是每15元。那我不买了。